今天我们来修一台空调，上海双路的。插上电以后的话，无任何的反应，也不会响。刚才我们也测了一下，那个插座是有220伏的电压的。现在我们来拆开看一下。看了一下这个保险丝是好的，没有烧掉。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那个变压器。用万用表来测一下，万用表调到2K， 然后来测一下。先测一下220伏输出端这里，已经无穷大了。12伏端这里呢，12伏端这里是好的，12伏端这里是好的。再确认一下，220伏端测的话，调大了测还是没有阻值，变压器现在是坏了。我们找一个相同型号的，给它换上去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同样参数的一个变压器，现在给它换上去了。我们先来插上电试一下。好，看来已经滴得下响了。行，现在我们给它接好，电脑板放好，装好就行了。好了，修好了。这个空调的变压器呢，我们这1-2个月了吧，修了有5个以上了，坏的也是挺多的啊。有一些兄弟呢，他和我说，他说你怎么坏了这么多啊？我修了好几年的空调了，一个都没有修过。这个具体的呢，我也不太清楚嘛。我猜测可能是他们有些这个电压嘛，它忽高忽低的吧，可能就是说容易坏一些。反正呢，我们修空调如果插电无任何的反应呢，我们是要先检查它的插座，然后要再检查变压器的。检查的思路和顺序呢，可以看我视频里头嘛，可以参考一下。好了，喜欢的兄弟们可以点个关注或者点个赞，以后我还会发布更多的关于空调的一些视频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